Hello， 你好，这里是诺斯在这边。今天我要教大家如何去使用我们的面补。没错，这算是一个复刻的教学啊。因为我在做这个教学的时候，其实还很多人没有看过我的影片。那个时候我记得我是在2000订阅的时候做这个影片的。那个时候我知名度不高，所以就导致于很多人不知道这个面补去如何使用。好，我们首先要先下载这个所谓的外挂补丁工具这个东西，而且是003版的，这个是最新版的。好，这个东西的连接我会丢在这个影片的下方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下载一下。而在初次使用这个外挂补丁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一件事情。这个东西一开始的话，LeBron James 会变成这个样子，就有点类似小丑妆那种感觉。这个是算是这个作者的一个恶趣味，他当时就是展示一下这个面补如何修改的，之后他就没有把它改回来了。而这边如果你要把这个东西删除掉的话，就是把 Base 1013加上 PNG 1013这两个东西删除掉之后，这个外挂补丁就会是最干净的一个情况，就里面什么东西都没有的情况。好，当我们下载完这个东西之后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把它解压缩。好，当你把这个东西下载完之后，你就可以直接到你的 Steam 上面去，然后去按一下 NBA 2K18， 这边选择内容。内容之后，这边选择一个浏览本机档案，并且把你的外挂补丁将这两个，一个 2K18 外挂 DLL， 还有一个 2K 外挂这两个档案丢到这个底下里面去。然后这边的话，你就可以用来放你的一些这个东西的原理，简单说就是在你球场上面任何的东西都需要经过它。例如说，像是包含球场、篮球、球员，甚至任何的面补啊，或者是一些可能环境音之类的，都可以丢在这个地方。这个地方就是你用来修改面补的一个地方。如果当你不使用这个面补的话，你就要经过一个很复杂的一个手续。这边我就不另外介绍，我们就以最简单的方式来做。这边就假设我去下载一个 Zach LaVine 的一个面补之后，我点完下载钮，这边通常会得到两个东西，一个是 Face， 另外一个是 PNG， 这两个东西。Face 简单说就是面补 ，PNG 这边简单来说就是你的身形。这两个人就你可以直接丢到你的一个外挂补丁里面去。好，这样你就可以看到球员被修改之后的一个画面。而另外，我对这边再推荐一次这个网站，这个 ICE 资源中心，这里面有很多，例如说像是大陆网友所做的作品，或者是一些从国外的面补制作人那边转载过来的东西，而且是全中文化的一个界面，所以你几乎不用担心看不懂的问题。好的，那我们这边就看一下 Zach LaVine 最后变成什么样子呢？好，Zach LaVine的样子就这样变了。这边我会推荐几个就是跟面补有关的一个网站给你们，我都会放在影片的下方，有兴趣的朋友的话可以自己去查看一下哦。好了，那我们教学的影片就到这个地方。之后如果有任何就是大家都有的问题的话，我也会再重新做一个影片来进行一个教学。好，那本次的影片就到这个地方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别忘了按下下方的订阅按钮，并且按下小铃铛来随时关注我最新的影片动态。那我们就下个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